把一张球桌装上了车子，然后现在准备要去从台中出发去高雄。最近的寒流非常的冷，台中很冷，然后看看高雄可不可以温暖一点哦。高雄我们来了，顺便打球吧。人华打球 ，Let's go！ 高雄真的比较没那么冷，我现在去找人华了。就高雄比我想的还很冷。我们那个人华他家是锁店，然后你的球桌是同一的，大概2012年。之前的贴纸，上面电话还是新竹的。我们今天要来跟人华接触一下，不是挑战高雄过人华，很久没打这台了，这个借口常听到。我跟每个人打球，他一定会说、哦、我很久没打了，我也很久没打了。我们上礼拜才在台中见到的，上礼拜才打，7天没打就很久了。来高雄可以来约你打球，对不对？可以，任何时候，只要我没有工作，晚上9点以后我都有空。任何人吗？对，任何人。尤其是女孩子。当然了、啊，喜欢打手足球的话，重点这个游戏就是不能怕输了，不要容易放弃，坚持一下，一年就可以看得到。对，我们两个都输得乱七八糟，你看生涯输的场次，对，算不出来。真的，好了，闹钟响了，要走了。OK， 好，我们下次再来挑战。好，谢谢 Jack。好，拜拜。